么这样冷？夏天为什么这样热？早穿皮袄，午穿山羊，围着火炉我吃西瓜。花儿为什么这样红？羊儿为什么这样壮？香梨、葡萄、哈密瓜呀，眼睛撒的小到亮擦擦。哈拉麦的黑石油，库尔勒的白棉花，非装彪悍的伊犁马呀，巴音布鲁克的天鹅脚，帅小伙儿的花帽子，胖大嫂的阿德拉斯，抓饭烤肉面被子，我馋得你直流哈喇子。新疆土，这里的人是新疆人，塞外风景独这儿好啊，边疆处处塞江南，眼见为实，耳听虚呀，天山南北转一圈，不到长城非好汉呀，不到新疆你真遗憾。新疆土啊，这里人是新疆人啊，塞外风景独这儿好啊，边疆处处塞江南啊，眼见为实，耳听虚啊，天山南北你转一圈啊，不到长城非好汉啊。